小妹，你们在这儿干啥呢？姐，你不是扒猪草去了吗？跑这儿干啥？我没事儿，来的转转。你们这是？姐，是这样，我俩搁这说悄悄话呢，你别出去胡说啊。你跟他解释啥？他连话都说不利索，能抖了出去啥？行了，你赶紧走，我跟我姐说点事儿。行，那我走了，明天我再来找你，给你吃点好东西。姐，咱也回家，你记住，今天这事儿谁都不能说，不然爹又要生气了。走，我们回家。春花，爹给咱俩找了个亲事，啥玩意儿？咱爹给咱俩找了一个。爹，我就出去一会儿，你就随便给我俩找野男人，就这么着急把我俩往外撵？瞎嚷嚷啥？你俩今年都多大了？我像你们这么大时候，娃都生一炕了。这门亲事是我好不容易说来的。你嫁过去，他家那本家的小伙就能给你姐爷娶了。可是我已经跟东祥谈对象了，你咋就随便给我许个人？哼，东祥，你想都别想，他娘那个势利眼根本看不上咱家。你少给我热脸贴冷屁股。你俩要再不嫁人，让人知道咱家俩闺女都嫁不出去，我这老脸往哪儿搁？不是那样的，东祥说了，他娘就是脾气倔，等他想办法说服他，肯定能成。我姐的事儿你别急，我给他寻摸寻摸。拉倒吧，少说这些没头没尾的话。再等等，黄花菜都凉了。哎呀，我不管，那人我见都没见过，谁知道啥秉性？要嫁你嫁，反正我不嫁。糊涂！文强这孩子我见了，人踏实心眼儿也好，家里有房子有地的。你别给我哼哼，老老实实嫁过去，有你享福的时候，我还能害你不成？爹，别因为我的事儿逼妹了，他跟东祥已经那啥了。啥？你看见你妹妹跟东祥在一块了？姐，我不是叮嘱你不让往外说吗？你咋答应我的转头就忘了？我不说，爹逼你。你个混账妮子！我说你咋坐不住，老往外跑呢？合着是出去丢人现眼去了？爹，我和东祥是真心相好，早晚要结婚的。相好？我让你相好，人家娘根本看不上咱家，你倒自己送上门了，是不是要气死我？反正生米都煮成熟饭了，你打我也没用。我不管，这几天就在家老老实实待着。好了，赶紧把眼泪擦擦，新郎官马上就到了。文强这孩子真不孬。东祥，都3天了，你咋连个信儿都没有？春花，我在这儿。东祥，你咋这个时候来了？春花，我才是你对象，我不同意你嫁给别人，你是我的。别闹，你也不看看现在啥情况，要是让人看见了，我还活不活了？可是春花，咱俩都说好了，你咋能转头就嫁给文强？这不是拿刀戳我心窝子吗？那能怪谁？还不是因为你娘又凶又势利眼，我又到年纪了，再不嫁出去会被说闲话的。那你也不能随便就嫁给一个陌生男人，这不是把我的脸当鞋垫子踩吗？那又咋了？人家可给了100多彩礼呢，你说来提亲，到现在连个影都没有。才100多啊！春花，你也太看不起自己了吧？在我心里，你比啥都金贵。东祥，我知道你对我好，可你娘那关过不去，说啥都是白搭。没事儿，我娘就是个老古董，但她最着急抱孙子了。我明天就去找户口本，咱俩去登记，生米煮成熟饭，
他肯定没办法。真的？你没骗我？真的，骗你我是王八。咱抓紧时间，你放心，我早晚8抬大轿娶你进门。春花，咱抓紧时间办正事儿。你放心，我早晚8抬大轿娶你进门。哎呀，你也不看看啥时候？你是谁？你好，我叫文强，是来接新娘子的。你就是春花那个不爱说话的姐姐春香吧？这没有新娘子，你去外边。怎么会呢？这不就是春花房间吗？我去看看。春花，你就答应我吧。怎么有男人在屋子里？外头咋有人说话？是不是文强来了？哎呀，哪有那么快啊？估计是哪个来帮忙的邻居，别管他。春花，咱还没拜堂呢，你就跟别的男人私会？春花，咱还没拜堂呢，喜服还没脱利索呢，就敢跟别的男人私会？文强，你别生气，我说他是走错门了，你信不？你拿我当3岁小孩哄的？今天这个事儿，你必须给我个说法，不然咱没完。坏了，得去把爹叫回来。咋了？都哑巴了？觉得理亏了？有啥好说的？我和春花本来就是对象，要不是你横插一脚，我们至于这样吗？你们这是啥意思？你爹当初跟我家说亲时候可没说过这事儿。那是我爹说的，不是我说的。东强说的对，是你非要插一脚进来，我从来就没答应过嫁给你，我没有对不起你，你不要乱说。没错，做任何事情都要说明白。我们也不想这样。你们！爹，不好了，小妹跟东祥搁屋里闹，被妹夫看见了。啥玩意儿？你说你妹还没出门就跟别人闹上了，还让给碰见了，老凶了，你去看看。这个死妮子，花轿都到门口了，给我来这一出！哎呀，我的好女婿啊！刘大叔，你少在这假惺惺的。春花的事儿我全看见了，你家就是这么嫁闺女的？误会，肯定是误会。春花一时糊涂，这样我好好说说她。明天你再来，肯定顺顺利利的，保证不给你添堵。刘大叔，我爹是看在咱两家交情上才答应的这亲事，咱说的好好了，春花嫁我，回头就让春香嫁我本家表哥，你看这事儿闹的，现在咋办吧？文强啊，这事儿怪叔没办好，你看要不这彩礼我少退给你点，把我家春香嫁你，行不？叔，你说的这是啥话？等我回家，我爹发现换人了，我咋跟他交代？这叫啥事儿啊？这叫啥事儿啊？春花，花轿都到家门口了，你就不能让文强把堂拜了？爹，我也没想到会这样，我一看见他就忍不住了。忍不住也得忍，传出去，你让咱家在村里还咋做人？爹，可现在都这样了，你还是把彩礼还给文强吧。本来我跟他就不认识。彩礼都让我用的差不多了，哪来的钱还啊？我这是造的啥孽呀？你买啥了能花那么多钱？这不是你堂弟要结婚了吗？我不得出点力？咱家就这一个亲戚了，不能让人说咱小气。他结婚你着啥急呀？现在弄的这事儿咋办？那还不是怪你呀！要不是你，能有这么多事儿吗？现在倒好，鸡飞蛋打，你让我咋办？那咋办？文强肯定不干了，钱也没了，总不能啥？你倒是说呀！爹，要不你再跟文强说说，让我姐嫁给他。我姐也是咱家闺女，文强他爹要他娶媳妇儿，咱让他娶一个不就行了？你让我这一把老脸往我兄弟那儿咋放？刚才都说过一遍了，你没看出来人家不愿意呀？爹，你再好好跟他说说，我这跟文强无名无分，我姐也是咱家闺女，嫁谁不是嫁？我这是
真张不开这口了，别到时候闹得难看，人家说咱老刘家糊弄人。有啥不好开口的？我姐是不爱说话，又不是不正常。她要还不愿意，那就你嫁给他，反正咱家就咱仨，总得出一个。怎么和我说话的？胡说些什么？净说着没脑子的话。爹，你别说小妹了。爹，你仔细看看，我姐除了说话不行，要模样有模样，让她嫁给文强不亏。爹，你要是拉不下这个脸，那就去找表弟要钱，要回来还给文强，这事儿就拉倒。那哪行啊？送出去的钱哪能往回要？那就得了，爹，你就当是为了我，好好跟文强家说说呗。再说了，东祥答应我说，只要进门就给我200彩礼呢。到时候表弟那儿不够，你还能帮帮忙不是？那小子真有那么大出息？真的，爹，你就依了我吧。行，我就再卖我一次老脸，去跟你文强他爹说说。爹，我能行吗？他们都嫌弃我结巴不会说话。姐，说话多不一定好，你这么温柔，肯定没问题的，相信小妹。好了好了，等一会儿文强来了，你就跟他回去，听见了没？到了婆家要听人家的话。知道，爹。我俩闺女一个比一个水灵，这事儿是爹做的不对，但爹也是没法了。要是能进文强家的门，你到那儿一定好好孝敬你公公，相夫教子，别丢了咱家的面儿。那行，爹，我走了。东祥还在玉米地等着我呢。去吧去吧，瞧你那没出息的样子。爹，我嫁过去，你照顾好自己。放心吧，妮儿子，是爹没本事，没办法带给你们更好的生活，只能给你们找个好人家。刘老栓，你个不要脸的，敢跟我瞎胡闹，给我滚出来！刘老栓，我儿说来接春花，结果你们要换成春香，这是啥意思？咱俩这么多年了，老了，脸都不要了。哎呀，王老弟啊，你看你说这话，这事儿是我家对不住你，但我那二闺女也确实死活不愿意嫁，你总不能逼死她吧？哼！你没看我大闺女衣服都穿好了，就等你们来接人了。刘老哥，要不是看你家受阻难，我都不会答应这亲事。你家春香模样是不错，可她不爱说话，我怕文强跟她合不来呀。王老弟，你这话我就不爱听了。我闺女那是老实，是有福气。再说了，文强来提亲，说的是要娶我闺女，我也没指名道姓说是春花呀。叔，你这是强词夺理，我肯定要娶一个能好好过日子的。那你想咋？不过我丑话说在前头，钱我已经花了，你们自己掂量着办。刘叔，你这不是欺负人吗？我呸！是你自己嫌弃我闺女，我好好的闺女，让你们挑三拣四的，你们算老几？文强，你要是还不愿意，那就我嫁给你。老丈人嫁女婿没毛病，反正咱两家以前那么好的交情，我也上你家当个媳妇儿体验体验。呸！刘老栓，一大把年纪了，胡说啥呢？你不要脸，我儿子还要脸呢。兄弟啊，你们就别难为我这老头子了。春花现在铁了心不愿意，春香你们又嫌弃，那就剩我了。你想挑哪个挑哪个，反正我没钱退你。爹，你拽我干啥？文强啊，春香就春香吧，闷是闷了点，好歹是个正常人啊。爹，你别胡说，我跟他说话他都听不明白，这日子咋过呀？那你能咋办？强扭的瓜不甜，你就算硬把春花娶回去，保不齐哪天就跑了。春香听话，这日子说不定比娶春花还省心呢。爹，我这不是冤大头吗？好了，我说行就行，就这么定了。
行吧，春香就春香，收拾收拾，我们现在就接走。哎，早这样不就得了？等着啊，我给你放炮去。新郎官进门，接新娘子回家喽！这年头娶个媳妇儿不容易，我回家收拾屋子，你把春香带回去，别半道上给我出幺蛾子。你看，我能给你说话，还能给你捡炮抽。别捡了，你见过哪个新娘子蹲地上捡炮抽的？赶紧走，别在这给我丢人现眼。春香啊，别忘了爹交代你的，到了婆家好好听话。我知道了，爹，你自己好好照顾自己。哎呀，你等等我啊，别跑那么快，你知道我家在哪儿吗？你就跑。终于清静了，俩闺女都打发出去了，我这把老骨头可算能歇歇了。娶了个不爱说话的媳妇儿，连个囫囵话都说不明白，这还咋过日子？嘿呦，这不是癞蛤蟆想吃天鹅肉的文强吗？咋了？天鹅肉没吃着，给你塞了只小麻雀？你嘴巴放干净点儿！你说谁呢？把话说清楚！别吵了，事情已经这样了，就各过各的日子，谁也别笑话谁。文强，我姐虽然说话结巴，但心里面善良的很，她肯定对你好。本来咱俩就没啥关系，我从来没想过要嫁给你。跟他废什么话？咱走。你别生气了，给你花好看，看了就开心。有啥好看的？还没过门的就想着讨好我。我这是造了什么孽，摊上这一家人？春花，你这肚子咋还没动静啊？我娘还等着呢。东祥，你别闹，咱俩还没成亲呢，让人看到咋行？怕啥？成亲还不简单？你现在就跟我回家不就得了？回去就和我娘说成亲的事儿，名正言顺，谁也管不着。这哪行啊？连个红喜字儿都没贴，连挂炮仗都没放，我有那么不值钱吗？春花，这成亲啊，就是两个人看对眼就行了，什么三媒六聘，那都是老黄易了。只要咱俩真心相好，比啥都强。可我爹说了，一辈子就嫁一回，总得多少意思意思，起码得有个红盖头，有挂炮仗，让我风风光光的出门。这你放心，回家我就去买2挂炮仗，照样喜气洋洋的。省下来的钱，我娘还会觉得你节俭，肯定更喜欢你了。可是，别可是了，你不会是不想嫁给我吧？我没有，就是这彩礼总得给我爹吧，我不能两手奉空就跟你走了。这都是小事儿，钱我早就攒好了，就等着这一天呢。走，咱这就回去拿。娘，我好不容易才把新媳妇带回家，你咋能这样？哟，这就是你的相好啊！我还以为是啥仙女胚子呢。东祥，大娘不喜欢我，我看我还是回去吧。娘，你看你干的好事儿。哎，你别急呀。老话说，带对象头一次上门，必须得泼水去秽，大吉大利。我这是为你们好。春花，我娘这人实诚，没啥花花肠子，去晦气这事儿吧，不也是为咱俩好吗？别往心里去。东祥，那彩礼啥时候给我爸送过去？我这没名没分的就住进来，不好。什么？你说给什么彩礼？娘，早就跟你说好的事，你咋能忘了呢？春花呀，你去做饭，我跟娘说2句话，保证1分不少。那行吧。娘，我都跟春花说好了，这不是让我下不来台吗？哼，我看见你这外面的烂摊子就头疼。你还是想想跟咱隔壁村小芳处过对象这事儿咋办吧。娘，这事儿得从长计议。小芳她娘张口就是500，春花她家才200。我看春花是个傻的，你就赶紧给她娶进门，以后也好留个人照顾你，不是？
爹，儿媳妇给你带回来了，一个不爱说话的，也不知道你看上她啥了。哎呀，你这孩子，自己媳妇儿咋能说这样的话？春香说话不好，多练练嘴皮子就利索了。爹，我来了。好，一会儿我给你做好吃的。爹，我跟他不熟，你让我跟他好好说话，我才不干。你这个二愣子，一回生二回熟，3回4回成家人，爹咋教你的？别老咬着人家的毛病不放。春香啊，你要想打好关系，你听爹说啊，这样。文强哥，你干活累了，我给你洗洗脚吧。干啥？不用，我自己来就行。爹说了，夫妻之间要互相照顾，我是你媳妇儿，应该的。胡闹！一个小姑娘家的，刚进门就给我洗脚，多不好意思。我爹还有你爹都说澄清了要互相照顾，不然会被说闲话。真不用，我自己来就行。你快把水端出去，别折腾了。咱俩都不认识，还没熟悉呢，怎么能让你给我洗脚？好，文强哥听你的。那个爹，别瞎折腾了。你看看他那个样子，这哪是娶了个媳妇儿啊，这是找了个卒子公。这孩子瞎说啥呢？我看春香就挺好的，你多教教他，慢慢就好了。你回来！大喜的日子你不在家待着，去哪儿啊？我告诉你，媳妇儿给你娶回家了，你好好对人家，别总躲着她。文强，天也不早了，收拾收拾，带你媳妇儿睡觉去，别让她一个人害怕。爹，我跟他不成，实在要睡，我睡地上，他睡床上。胡说啥呢？新婚夫妻哪有分开睡的？赶紧洞房去。爹，你别走啊！我去做饭了，你们俩好好聊聊。文强哥，我知道你不愿意，我不嫌折腾，睡觉吧。东翔，不是说好的200块吗？怎么就10块呀？这也不对呀。是啊，娘，人都嫁过来了，咱家答应给的不能少啊。知道，这彩礼我是准备好了，不过现在不能给你。为啥？哼，春花，东翔说你俩真心相好，我才同意你们的事儿。但是我老婆子不放心，别再让你糊弄了。你要答应我一个条件。东翔，这……哎，没事儿，我娘就是嘴上厉害了点儿，心里可善良了，不会为难你的。行，是什么条件？你得跟我儿子处半年，你要是相处的没问题了，咱再去大队公证结婚。相处半年，这是什么稀罕话？我听都没听说过。是啊，娘，你这文绉绉的，我也听不懂，啥叫相处半年啊？哼，这都不懂。春花虽然住咱们家，但只算半个媳妇儿。半年之内，要是你们俩合得来，就把剩下的彩礼补上；要是合不来，那就别怪我不认你这个媳妇。啥？这不行，哪有这样办事儿的？这啥这？东翔不是说自己真心喜欢你吗？难道是骗我的不成？要是真喜欢，还怕这半年？你干啥呀？说好的彩礼，你娘怎么能变卦呀？我咋跟我爹交代？春花，你别跟我娘一般见识。再说了，你以后都住咱家了，彩礼放在哪儿不都一样？早给晚给还不都是你的？春花，你懂点事儿。你是我媳妇儿，她是我娘。唉，我左右为难，你就当为了我忍一忍，就依了她这一回。等过了半年，啥都好说。相处半年传出去多难听啊，整得我跟死皮赖脸倒贴你家一样。早知道这样，当初还不如嫁给文强呢。春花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这钱又不会长堂跑了，为了我，你连这点委屈都不愿意受？难道在你心里，我就只值那200块钱？不是东翔，你别误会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你放心，那10块钱给你爹先用着，
等过了半年，我亲自去把剩下的给他送过去。行，东翔，我都这么体谅你了，你可千万别辜负了我。我发誓，我要是辜负了春花，小翔一辈子站不起来。我们商量好了，我答应你。这还差不多。不过我们家可不要那好吃懒做的，以后做饭、洗衣、喂猪、劈柴都是你的活儿。我知道了。春花，你别介意，我娘这是心疼你，怕你不干活让人笑话。走，我陪你一起去做饭。文强，你咋睡地上了？爹，你就别瞎操心了，我跟他不可能。你这孩子咋这么死心眼呢？春香只是结巴，又不是傻子，你咋能这样对她？爹，早上好，我去做饭。好，那爹今天就偷个懒，尝尝你的手艺。看见没有，多懂事啊！刚来就知道做饭，你能这样吗？这我也会啊。你就作吧，等媳妇儿作走了，有你哭的时候。文强哥，你去哪儿？有我能帮你的吗？去干活，你在家待着，别乱跑。我也去，我帮你干活。你可拉倒吧，说个话都费劲，跟老乡们沟通还不被笑话死。哎呦，春香，咋能让你干这力气活啊？放着我来就行，你快进屋歇歇。没事儿，爹，就一点小活，我在家里就这么干。我除了不会说，有的是劲儿。哟，春香，你这说话咋不结巴了？这说的跟顺口溜一样。不是的，爹，我一紧张就容易结巴，一阵一阵的，就拿不准啥时候就好了。没事儿，你这样就不错。我王家真是捡到宝贝了，娶了个你这么好的儿媳妇。也就文强的傻小子不懂得珍惜。爹，文强这样也正常，我知道我跟他不熟悉，过日子嘛，慢慢来吧。还是你这闺女想得周到，就看那傻小子啥时候开窍吧。行了，你在家歇着，我去地里除除草。爹，你年纪大了，你歇着，我去。哎呀，别紧张。那行，那我就享你的福了，累了就回来啊。多好个姑娘啊！文强啊，文强，你可长点心吧。婶子，在这儿说话呢。哎呦，这不是文强吗？干活去啊！是啊，婶子，这会儿工期紧，趁天好赶紧干干，还能多挣几个钱。文强，听说你娶媳妇儿了啊？咋没大办一场呢？也让我们沾沾喜香啊！就是啊，你小子这是闷声干大事儿啊！媳妇儿呢？咋不带出来透透气呀？好歹认人，以后碰见了也好打个招呼，不是？婶子，我这媳妇儿总操心心细，就是害羞。等过几天习惯了，我肯定带出来。害羞啥？我们又不是老虎，还能吃了它不成？就是啊，你那媳妇儿一听就是个乖巧伶俐的，你小子有福气啊，娶了个好媳妇儿。是，婶子说的对，有机会我肯定带她出来。那啥，你们聊着，我先过去了。好，赶紧的啊！咱村子都多久没有新媳妇儿来了？我们这些老骨头都稀罕得紧呐。行，我那还得上工，就先过去了，有空再唠。你看他装的那样，真以为没人知道他娶了个不爱说话的媳妇儿啊？还害羞？我呸！装什么洋啊？你看他装的那样，真以为没人知道他娶了个不爱说话的媳妇儿啊？还害羞？我呸！装什么洋啊？他放婶儿，注意点儿，人家还没走远了，走远了再说啊。那咋了？哼，娶回家还嫌丢人啊？那媳妇儿话都说不明白，还不够人家笑话呢。这小子就是给自己脸上贴金呢。哎，听说王老汉可拿了不少彩礼钱，就娶了个闷葫芦回来，脑子怕不是被驴踢了？就是，文强这么要脸，还娶了个不爱说话的。说的是啊，也不知道他咋想的，咋就这么着急呢？我估摸着啊，文强这小子身上指定有啥不能说的毛病，怕人家说闲话，就找个不爱说话的。好家伙，够
够精明的啊！你这样一说，还真是这个理呢。哎，你说说，这小子不会是不中用吧？那可真是遭了殃了。哎呦呦，还真说不准呢。白长那么大个个子，原来是个不中用的。都怪春香，现在都知道我娶了个不爱说话的媳妇儿，都在笑话我。我现在就回去和她离婚。爹，你给我出来！我要和这个闷葫芦离婚。咋了？咋又闹腾起来了？爹，说起来这事儿都怪你，非得让我娶个有毛病的。他们都在背后议论我，笑话我，还说是我有病。你这让我还咋抬头做人？哎呀，我当啥事儿呢？嘴长在人家身上，爱咋说咋说呗。日子是咱自己过的，管人家干啥？凭啥不管？我明明能娶个正常媳妇儿，非要给我塞个闷葫芦，我丢人，我这脸丢到姥姥家了。话不是这样说，春香的毛病我知道，她就是见到生人紧张，说话说不利索，但人是好的，心是善良的。这不，刚下地给我干活呢，我不管，你说出花都不行，我的脸都让她丢尽了，必须离婚。文强，春香是个好姑娘，你别放着好日子不知足。那我也不能一辈子搭在一个闷葫芦身上，我现在就去地里找她，带她去找刘老栓离婚。清早起来去拾粪呐，回来碰见个大姑娘。别唱了，离大老远都听见了，难听死了。文强，你有话好好说，别跟爹耍脾气。春香哪儿得罪你了？你这么对她，她是你媳妇儿，不是你家牲口，想牵就牵，想赶就赶，咋得罪了？我的脸都让她丢尽了。现在十里八乡都知道我文强娶了个不爱说话的，我以后还咋见人？哎呦，多稀罕！你把我闺女接回家的时候咋不嫌弃丢人啊？现在跟我叨叨这个，你早干啥去了？那是我爹说的，我又没愿意。哦，你一个大男人就没点主见，你爹说啥就是啥呀？我看咱两家交情上，今天不跟你计较。想退婚可以，叫你爹来跟我说，我不管，反正我一个大小伙子，肯定不能被一个有毛病拖了后腿。我呸！你少在这儿给我放羊屁！我闺女跟你走的时候还是大姑娘身子呢，比你差哪儿了？我又没动她，又没干啥，咋就不能掰了？哼，这话说出去谁信？春香给你回去那么多天，她的名声早就塌给你了。春香是嘴笨，可她也是个人。不是你想扔就扔的破烂。可我一开始就是不同意的，是我爹逼我的，我也没办法。你不同意，你拒绝呀，你爹还能吃了你不成？一个大老爷们儿连这点担当都没有，还你要面子，我们春香的脸就不是脸了。爹，你别凶文强了，这也怪我，让外人看了笑话，怪我。你看看，我闺女差哪儿了？你那么作践她，你到底是不是男人？我少在这儿婆婆妈妈的。你要是有解决办法就说出来，要是没有，就老老实实对我闺女好。你要是再敢欺负她，别怪我不客气，到时候连你爹的脸也别要了。我知道了，那我再给她一次机会，行了吧？滚犊子！不是你给春阳机会，是我家春阳给你机会。真把自己当根葱了。我知道了，不过我丑话说在前头，我肯定不跟他生孩子。你有本事就别生，省得我闺女遭那份罪了。不过你给我记住，你要是再敢欺负她，我让你吃不了兜着走。爹，你别说了，我跟文强肯定能慢慢变好的。傻姑娘，她都那样对你了，你还护着她？你呀你，让爹说你啥好？春香，这次怪我没想明白，我以后不那样了，你还愿意跟我回去不？愿意，文强，我跟你回去。得，赶紧走，省得在我这儿碍眼，看着糟心。一个比一个不省心。爹，我要跟东祥离婚，这日子没法过了。哎呀，一个刚走，一个又来，你们姐妹俩是商量好的吗？文强，你别生气了，这朵花给你。春香，我问你，我对你那样，你为啥还说我好啊？我哪里好了？文强，你虽然脾气怪了点，但心不坏。我也知道你受委屈了，
但你也没欺负我，跟之前骂我结巴的不一样。可是我也说你是结巴，跟他们有啥不一样？不一样，你说我是结巴，是我气到你了，是咱俩不熟悉。你不气我的时候还挺好的。春香，对不住啊，我爹说你是太紧张才说不利索的，我还不信。没事儿，我这一阵一阵的也不稳定，笑话就笑话吧。春香，咱慢慢过日子吧，或许以后我真的能接受你。文强，我饿了，我想吃窝窝头。文强啊，文强，这辈子就这样吧，你是男人，不能让女人流泪，认了吧。行了，别光顾着哭，你给爹说清楚，他们家怎么你了？爹，东翔他外面有人了，还有他娘让我相处半年，他们太欺负人了。我在他家待这么些天，答应我的200彩礼就给我了10块。啥？东翔养人了，还有他娘才给10块，不是说好的200吗？你咋不跟我说？我怕你生气，就没敢说。东翔说等过了半年就给，我就信了。可是这几天我发现他一到夜里就往外跑，我才知道他外面有人了，还有他娘。我做饭他嫌难吃，洗衣裳他嫌洗不干净，扫院子他嫌我扫得慢，我干啥都不对。这个老不死的，年轻时候就不是个好鸟，现在敢欺负到我家头上。还有，他还翻我的衣裳，还把我那个红肚兜给扔灶旁里烧了，说我不检点。穿这个就是为了勾搭男人。反了天了，反了天了！那红肚兜是你娘一针一线给你绣的，她凭啥烧？爹，我真的受不了了，我要跟东翔离婚。这个张婆子欺人太甚，真当我老刘家没人了？我当初就是瞎了眼，还答应让你跟他走。爹，你帮帮我，张婆子天天给我甩脸子，东翔又是个没用的，那个家我是一天都待不下去了。春花啊，爹问你，你心里头还想着东翔不？爹，都怪我当初没听你的，我后悔了。现在我这名声都传出去了，都说我上赶着倒贴东翔他家，这可咋办啊？你要是真不想过了，爹不拦你。可是春花，你可得想好了，离了婚的女人，在咱这地方日子可不好过。我知道，可是爹，张婆子她不把我当人看，东翔也不护着我，我图啥呀？爹虽然财迷，有时候也糊涂，可你和春香都是我闺女，我肯定不能让你吃亏。爹，不过了，闺女，你这就回去东翔家收拾东西，趁早回咱家，爹养你一辈子。我姐呢？我姐在文强家怎么样了？别提了，你们姐妹俩没一个让人省心。这傻小子也不知道咋样了，可别真把春香给退了啊！爹，我饿了，我想吃窝窝头。春香，你回来了，真是太好了。文强呢？他欺负你了没有？没有，文强在后面呢，他不让我走那么快，说怕我摔着。爹，没事了，我想明白了，日子就这样慢慢过吧，急也急不来，以后我不闹了。哎呀，你个糊涂蛋，早就该这样想了。吃饭，窝窝头配咸菜条，吃饱喝足长高高。哎呦，你看，春香还会念顺口溜呢。以后谁再笑话她闷葫芦，看我不大耳巴子糊涂。你看看，多好的姑娘，别不懂得珍惜。爹，知道了，日子都是慢慢过起来的，又不能一口吃个胖子，我心里有数了。你就拗吧，等哪天春香真让你气走了，看你上哪儿。文强，爹说了，今晚上让你睡床上呢。睡觉吧，我爹说的这话不靠谱，咱俩各睡各的，挺好。可是爹还说了，说地上凉，你睡得久了容易伤着身体，伤了身体就生不出小孩了。文强，你也不想生不出孩子吧？春香啊，这话都不准确，我爹就爱瞎巴巴，你别听他的，赶紧睡觉吧。我爹真是的，咋啥话都跟你说？你也是，听风就是雨。
不行，爹说你要是没了孩子就不好了。你要是嫌弃我结巴，哎呀，别闹啊，春香，我衣裳都让你扯歪了。不行，你的身体要紧。爹说了，男人不能凉着，凉了就要出大事儿。行，那你睡这边，我睡你对头，行不行？好，那你就睡我脚对面，看我臭不臭你。春香，你这结巴是从小就这样的吗？这么一阵一阵的？我从小不是这样的，是因为有一次我跟着娘上山的时候遇到一群流氓，我娘被害了，我就留下了阴影，所以对不住啊，春香，我没想到会提起你的伤心事儿。没事儿，都过去了，睡觉吧。这都叫什么事儿啊？唉，说话不利索就不利索吧，只要没烦恼就行。就像这躺下就能睡着，我啥时候也能。包子别跑，肉包子，我的肉包子。这丫头没心没肺的也挺不错，至少不记仇不闹心。哟，儿啊，你昨晚上开窍了，这黑眼圈没少折腾吧？爹，你可别瞎说，春香那丫头睡觉不老实，满床打滚，我被踹下床好几回，一宿没睡好。好啊，都睡到一块儿去了，那这不是我大孙子也快来了吗？爹，你看你那个样子，这8字还没一撇呢。我跟他啥都没干，就是在一张床上睡了个觉，你别想多了。那还不怪你没本事啊，人家春香都主动了，你还端上了，当你是什么香饽饽呢？哼，好了，你别说了，等我俩再培养培养感情吧。我去干活了，不跟你唠了。文强，去干活了，别忘了拿饭，饿着干活难受。谢谢春香，你要是不说，我这肚子又该跟着我受苦了。这傻儿子终于开窍了。春香啊，你来咱家也这么多天了，就回过一次娘家吧。爹说嫁出去的闺女泼出去的水，让我好好过日子，不让我老回去。你爹啊，就是个老顽固，自己闺女啥泼不泼的。喏，我弄了几个鸡蛋，你拿回去给你爹补补身子。爹，你在哪儿弄那么多鸡蛋啊？这也太多了，你自己留着吃呗。嗨，都是自己家养的鸡下的蛋，不值啥钱。你爹一个大老粗，也不会养鸡种菜的，你就给他送过去吧。那行，爹，我就不给你客气了。说实话，我也挺惦记那个小老头的。是，你知道就行。你爹啊，虽说贪财了点儿，但他也不容易，7老8十了，女儿都不在身边。你离得近，有空就去看看，这是当闺女的本分。好，我这就去给爹送鸡蛋。好，你是个好孩子，把鸡蛋送回去，路上别贪玩，送到了就回来。好，送到就回来。哟，这不是文强家那小结巴吗？挎着篮子，这是去哪儿啊？这哪知道啊，人家的事儿打听啥呀？嗨，这不没事儿干吗？逗逗小闺女又不犯法。婶子好。好，春香啊，你这挎着篮子里头装的啥呀？鸡蛋，拿回家给我爹补身体。听，都说春香说话不利索，这心里可利索的很呐，还知道往娘家拿东西呢。算了，你折腾他干啥呀？让他走吧，别没事找事儿。这不闲着没事吗？我跟说2句话就走。春香，这鸡蛋谁给你的？不会是你偷拿的吧？没有，这是我爹给的，偷东西是不好的。那让我看看呗，我也好多天没吃鸡蛋了，你给我一个尝尝。不行，婶子，这是给爹的。你真小气，一个鸡蛋都真小气，一个鸡蛋都给，活该是个闷葫芦。哎呦，别走啊，这还没说2句话呢，你嫌弃我呀？没有。行，你说啥是啥。不过春香啊，你想不想治好你这说话不利索的毛病啊？婶子有法子，可灵了。真的吗？真的。你把手里的鸡蛋给我一个，我把法子交给你。不行，婶子，你别拿我开玩笑了。你看你，婶子是那样的人吗？你给我一个鸡蛋，我教你办法。难道你就想一辈子说话不利索，出门让文强被人笑话呀？
这就对了嘛。你听着啊，每天对着镜子说10遍“我能行”，慢慢说，别着急，说多了嘴皮子就利索了。真的吗？谢谢婶子。真的，就这样坚持1个月，别停，停了就不灵了。切，还真信了，真是个傻姑娘。我能行。春香，你这是干啥呢？文强，你回来了。方婶说，每天对着镜子说10遍“我能行”，慢慢说，嘴皮子就利索了。不是你现在不是就好好说话的吗？没啥毛病啊。我不知道，他说就是对着镜子说，坚持1个月就好了，这样我就不会给你丢人了。我不想给你丢人。他教你的？是啊，我把鸡蛋给他一个，他教我的办法。春香，你让人给骗了，人家那是逗你玩呢，看你笑话呢。方婶骗我，怎么会这样？这个方婶这么欺负你，我非找她算账不可。对不起，文强。我太笨了，相信了他，还骗我的鸡蛋，我怎么这么蠢啊？没事儿，你不是蠢，你是太单纯了。不就是鸡蛋吗？等会儿我给你出气，鸡蛋也给你要回来。真的吗？你放心，走，咱回家。这咋了？春香不是回娘家了吗？咋哭着回来了？文强，你欺负她了？爹，你可冤枉我了，还都怪方婶，也不知道发什么神经，骗春香说叫她治结巴，把1个鸡蛋骗走了，还让春香蹲在路边练，你说气人不气人？什么？那个老太婆还要不要脸了？连个姑娘都骗，她还是人吗？就是啊，平白无故的，这不是欺人太甚吗？她也不怕遭报应。行，这事儿你别管了，我今天非要去找她说道说道，让她知道咱家春香不是好欺负的。行，爹，我支持你。虽然我对春香还没那个啥，但她被人这样欺负，我也生气。咱家的人不能让别人欺负了去。行，你在家照顾春香，我这就过去。非得让方老婆子给个说法不可。文强，爹会不会吃哭啊？放心吧，别看我爹是男的，他那嘴啊，10里8乡没几个人能骂得过他。你就等着吧，鸡蛋肯定给你。老栓，这大晌午的你跑这么急干啥？老王，我这心里一天都不舒坦，在家坐也不是，站也不是。春花在我那儿待着，我倒是不操心她，就怕春香出点啥事儿。要不说你是春香他爹呢，你来的正好，春香让人给欺负了。啥？哪个挨千刀的欺负到我闺女头上了？你给我说，到底咋回事？谁干的？是这样，这个老婆子真是缺德缺到家了，骗一个姑娘的鸡蛋，也不怕吃了烂肠子。今天非把她那张破嘴撕烂不可。就是这个老东西，平日里嘴就碎，我没跟他计较，这回欺负到咱春香头上来了，可不能就这么算了。正好咱俩一块儿去，不能让闺女白吃亏。老王，你这话说到我心坎里去了，咱现在就……这焖葫芦的鸡蛋还挺香，不知道是不是还在路边对着镜子说话呢？想想就好笑。方婶儿，你太过分了！你们，你别说话。春香多好个姑娘，没招你没惹你，你倒是闲着屁股乱转圈，欺负到她头上来了。你什么你？你爹娘生你的时候是把脸皮落娘胎里了吗？一把年纪了还骗小辈儿的东西，传出去你也不怕人笑话？你也不看看自己啥德行，你骗我闺女鸡蛋，你好意思吗？方老婆子，我今天把话撂这儿，以后再敢欺负我家春香，再敢跟她说一句不中听的话，我让你在这村里待不下去。说话呀！刚才骗人的时候那嘴皮子不是挺欢的吗？说得对，我告诉你，再敢给我瞎胡闹，我饶不了你。两位大哥，我错了，你们饶了我吧。活该！赶紧把鸡蛋还给春香，再跟她道个歉。以后再敢欺负春香，我们绝不饶你。行，我道，我这就跟春香道歉。两位大哥，你们高抬贵手，饶了我这回，我以后再也不敢了。算你识相，记住了，再敢欺负春香，就不是骂一顿这么简单了。好，我这就去拿鸡蛋去道歉。这个欺软怕硬的老棒子，就是欠收拾。哼，活该！这俩老头子，惹不起，以后
见了那春香，我绕道走。老王，我这心里头真不知道咋说了。我这当爹的都没你上心。你看你，都是咱闺女，我能看着她让人欺负。春香在我那儿就是我闺女，谁敢动她就是动我。老王，说句实心话，我以前对你也没客气过。嗨，那都是陈芝麻烂谷子了，还提他干啥？你那时候也是为春香好。春荒的孩子我稀罕得紧，他在我这儿，你就放120个心。那我就放心了。春花还在家等着我呢，我就回去了。慌啥呀？再咋说也得吃顿饭啊！不吃了，春香在你家过得好，我就放心了。那这篮子鸡蛋你拿回去，本来就是春香要给你送的，要不是方老婆子找事儿，早送到你手上了。这哪行啊？客气啥？本来就是亲家，拿着回去给春花也补补身子。那我就不跟你客气了，亲家，你回吧，有空来啊，咱老哥俩好好唠唠。知道了，回吧。春花，我来接你回家了。你来干啥？咱俩已经没关系了，滚！别脏了我家地儿。哎呀，你看你说这话，我跟小芳就是过场面，心里只有你一个人，哪个男的还没犯过点错不是？我呸！我当初真是瞎了眼了才信了你的鬼话，赶紧滚，别让我爹看见，省得惹他生气。别呀，春花，我跟小芳都断干净了，以后你来家里享福就行，我跟我娘肯定好好对你。你看，我把剩下的彩礼都给你拿过来了，你就别闹了，跟我回家吧。我不要！真以为我稀罕你那几个臭钱？我告诉你，我春花也不是傻子，吃过一次亏，绝不会再吃第二次。春花，你这就过分了啊！我跟我娘都已经让步了，钱也给你了，你这个做儿媳的能不能懂点事儿？你瞅瞅说的是人话吗？儿媳？谁是你家儿媳？相处半年还当真了？我看你是纯有病，赶紧从我家滚！春花，你要非得这么折腾，我就让全村都知道你干的好事儿。好啊，我们家等着，看你能整出啥幺蛾子。爹，你终于回来了，赶紧让他滚，我再也不想看见他。哎呀，爹，我跟春花那是闹着玩的。你看，你闺女要是跟我分手，现在村里都说她是我媳妇儿，这要是分开了，咱村都以为她是离婚的，以后咋还能抬起头？哼，该咋活咋活，难道没你就活不了？你没了春花，不是还有你娘吗？你那么听你娘的话，她还能委屈了你不成？喜欢搞破鞋，那你就别来欺负我闺女。爹，你别这样说，百善孝为先，我娘就我一个儿子。其实我不是渣，我只是想给每个女孩一个家。滚！见过不要脸的，没见过你这么不要脸的。爹，我错了，别打！滚！别再让我看见你，不然我见你一次打你一次。爹，谢谢您，是女儿错了，以后我就待在家里，哪儿也不去。都过去了，等过几年，爹再给你找个好的。要不等爹去了，到下面真是没法给你娘交代。好了，别伤心了，鸡蛋咱大给你大送去了，方莹也被骂了一顿，还难受啥？文强，我不是伤心那个，我是伤心你是不是不稀罕我？这叫啥话呀？我不是对你挺好的吗？可是爹说了，你要是稀罕我，就要了我，你都没要我。春香，你看你咋又听我爹胡说？我就是怕对你不好，怕委屈了你，你懂不懂？好，文强好着呢，帮我出气，还照顾我。文强，我稀罕你。春香，这是不是我爹又教你话？你可别听他瞎说。没有，爹没有教我，是我自己说的，我自己心里头想的。文强，你是好人，我跟你在一起很开心，我想一直这样。春香，其实我也稀罕你。这傻小子终于开窍了，我要有孙子。儿啊，昨晚上睡得咋样？还成。爹，你做的饭还挺有一手的。我问你睡得咋样，你给我扯饭。行，不问这个了。那啥，春香，你昨晚上睡得咋样？好，文强搂着我睡的，可暖和了。春香，这话不能乱说。哎呀，
我的傻儿子总算开窍了，爹这心里头比喝了蜜还甜。爹，好了好了，不逗你了。文强终于懂事了。春香啊，以后你就是咱家真正的媳妇儿了。媳妇儿？我不是早就是媳妇儿了吗？是，早就是了。爹，我想好了，往后我好好对春香。好，你能这么想，爹就放心了。往后你俩好好过日子，咱家就圆满喽。对，到时候再给家里生个大胖小子，更好了。春香，这个，咱们回头再说。春香，今儿个咱去看你爹，你爹一个人在家怪孤单的，咱给他送点东西去。好，是该去看看了，我也好久没回去了。春香，我问你，以前我凶过你，还说过要跟你离婚，你恨不恨我？不恨，文强你是好人，虽然咱一开始不熟悉，但我觉得你不坏，更别说现在我们的日子了，我还咋恨你？以后我再也不凶你了，我要对你好一辈子。好，一辈子，拉钩。拉钩，谁变卦谁是小狗。爹，我回来了。哎呦，我的好闺女，你咋又瘦了？爹，您放心，春香在我家吃得好睡得好。行，看你这样我就放心了。进来说话吧。姐夫，你们回来了。姐夫，以前的事儿是我不对，让你丢人了。一家人不说两家话，过去的事儿就让它过去吧，别提了。可是我那时候……好了，我心里早就不惦记那茬了。你不说我都快忘了。春香，你咋了？是不是吃坏肚子了？没事儿，就是胃里有点翻腾，最近老这样。最近老这样？你咋没跟我说呢？我以为就是吃坏东西了，没啥大事儿。姐，你那个多久没来了？啥多久没来了？就是那个啊，女人的那个。好像有2个多月没来了。哎呀，这是有了吧？有啥了？姐夫，你真笨，我姐怀孕了。真的吗？我有了。姐夫，你要当爹了。我这就当爹了？你那个样子比我还结巴呢。春香，你等着，等咱回家我去给你炖鸡汤喝。好，我刘老栓要当老爷了。我这算是有了着落了，可小妹这还没个着落呢。姐，我的事儿你就别操心了，我自己做的孽自己受着。春花说的对，她现在这情况，谁家愿意要啊？话也不能这么说，春花又不是犯了啥大错，就是没碰上好人家。就是，小妹你模样好又能干，肯定能找到好的。那个文强啊，爹有个事儿，不知道咋开口。爹，你有话就说，咱现在是一家人了。就是当初咱不是说春花嫁你，春香嫁你那个亲戚吗？你看这事儿还有没有一说的？爹，你说啥？爹，你说啥呢？我这不是想着，要是能成，也算是圆了当初的话。爹，咱家当初姐夫难为成啥样了，你心里没数吗？现在我这儿有一段的人，就别让人家更难为了。春花，你别激动，爹也是一片好心。姐夫，我知道你是好人，可我不能因为你心善就得寸进尺。我自己的事儿，我自己慢慢来吧。我就是心疼你，万一我哪天不在了，你这一个人以后可咋办啊？爹，你别说这话，真有那天我自个儿过，又不是活不了。文强，你就帮着问问呗，万一能成呢？这事儿等我回家了，跟我爹好好说说，看咋跟那边商量。如果能撮合成，不也是成了一美事吗？文强，你这话可说到我心坎里去了，爹谢谢你。多吃点儿，你现在是2个人了，不能饿着我外孙。爹，我自己来，你也吃。路上慢点，春香，你有空就回来看看。知道了，爹，你也要照顾好自己。回来了，你老丈人身体咋样？挺好的，爹。我跟你说个事儿。啥事儿？说。春香她妹妹春花现在一个人在家，怪可怜的。我想着，能不能给她介绍介绍？介绍？
介绍给谁？就是咱家那亲戚，当初本来要说给春花的那个。你是说，让你表哥娶春花？对，就是这事儿。爹，你觉得咋样？倒也不是不行。春花那丫头虽然闹过那么一出，但也不是啥大毛病，就是年轻不懂事儿。爹，您同意啦？我同不同意的不打紧，得看你表哥啥意思。爹，会不会有点难为你？啥难为不难为的，这事儿我去跟他说，你们别管了。还有个事儿，磨磨蹭蹭的，你倒是说呀，给人急的。爹，有了，春香有了，你要当爷爷了。好啊，好，真是爹的好孩子。爹，小妹在家不？我带人来了。哎呦，快进来，快进来！叔，头回上门，不知道您喜欢啥，随便带了点。哎呀，来就来吧，还带啥东西？那个王勇啊，我们家春花的情况你都知道了吧？知道，叔，文强都跟我说了。你不介意我之前有过一段？这有啥的？啥年代了还搞那一套？咱庄稼人不说那有的没的，我还害怕你进我家门嫌我家穷了呢。我家地也不多，一年到头也就混个温饱，我也不会整那些虚头巴脑的。过日子实实在在的最要紧。好，我就喜欢这种实在人。哥，你倒是问问人家愿意不愿意啊？那个，春花，我觉得你挺好的，你要是也觉得我还行，咱俩就处处看。行。春花，好久不见啊，想我没？东翔，你拦我路干啥？让开！春花，我还是放不下你。放不下？你跟小芳孩子都搞出来了，跟我说放不下，恶心不恶心？春花，我那是被逼的，我心里只有你一个人。放开！我现在跟你没有任何关系，再纠缠我就喊人了。春花，你别给脸不要脸，你一个离过婚的女人，除了我谁还会要你？你刚才说啥？再说一遍！你谁呀你？关你屁事儿！我是春花对象，你说管不管我事儿？哟，还真有人要你啊！嘴巴放干净点，再敢动他一下，我现在就去村委会告你耍流氓！你等着，我不会就这么算了的。你没事吧？没事儿，谢谢你。谢啥？我这不是应该的吗？春花，咱俩的事儿你觉得咋样？我觉得挺好的。那我回头就让我娘来提亲。嗯。春花，今年收成又多了一成，咱家真是越来越好了，还得是你能干，真后悔没早点认识你。以前我老觉得日子没钱就是苦的，跟吃黄连似的，现在才知道还得是一家人心在一块儿才行。春花，你俩这是干啥去啊？爹，我婆婆说找你上家里吃饭呢，今年家里收成多了一成，让你上家里尝尝新米。是啊，爹，我娘说了，咱家这就是有缘分，转一圈子还是一家人。你要没事了，上家里吃饭去。那可不行，我跟文强哥刚接上爹，准备上我家吃饭呢。今天我家公炖了鸡汤，那味道老鲜了。走吧，都上我家吃。爹，我来了王勇家才知道啥叫把我当亲闺女待。那行，能想明白就是好的。人这辈子谁还没个糊涂的时候？媳妇儿，你看你说的，见外了不是？爹一个人在家怪孤单的。我和春香说好了，接爹去我们家住几天，换个地方，换换心情。现在小妹也来了，爹该去哪儿呢？去小妹那儿还是去我家？要不这样吧，咱边走边说。要不家里灶上的汤该凉了，正好趁今天咱们一大家子好好热闹热闹。好啊，好久没这么热闹过了。成，我也正好想去见见老王了，看见你们过得好就放心了。我这辈子值了。